释放爆竹烟火时，为避免意外发生，必须遵守几个重要事项哦。购买爆竹烟火时，应选购贴有认可标示的产品，务必遵守产品标示的使用方法。加油站、除油设备、大众捷运系统及高架道路范围内严禁释放烟火。民众可以播放爆竹烟火的电子音效作为替代，降低环境负担，一同欢度安全又环保的假期。烟火安全要注意，爆竹音效迎节庆。